俗话说，坐有坐相，站有站相，坐自古以来就不简单。历史上，中国人的坐姿经历了从席地而坐到跪坐，再到垂足坐的过程。坐姿的变化与坐具的发展相辅相成，孕育出不同的生活方式和家具文化。可以说，坐姿和坐具的发展史，也就是中国文化和家具的发展史。中国墩和叶问墩为什么那么有名？那是因为在这方面我们是有着悠久的历史传统的。现在的一些农村甚至还可以看到人们蹲在家门口吃饭的习俗。这蹲踞的姿势早在殷商时期就和起居一样，成为国人的基本坐姿。蹲踞就是传说中的中国墩。这起居呢，都见过簸箕吧？就是两脚全身松懈地坐着。不过这两种坐姿都因为不雅而逐渐被淘汰了。有人会问，怎么就不雅了？殷商时古人上衣下裙是没有内裤的，一蹲就露裆，这能雅吗？正因为如此，到了殷商晚期，人们就逐渐实行跪坐。不过呢，也有逆历史潮流者，汉高祖刘邦就好齐聚，就喜欢这么大喇喇的伸着腿坐着。即便会见来投靠的文人高士，也一直保持这种流氓姿态，惹得利益妻十分不悦。刘邦是个特例，暂且不提。至周以后，跪坐在严格礼制约束下成为社会主流坐姿。当时社会发展落后，器具贫乏，人们日常只能坐于地上，最多铺上席子而已。可以说，席子就是古人最早的家具。到了先秦时期，出现了榻，供地位尊贵者使用。榻盛行于汉魏时期，榻可坐可卧，长狭而卑曰榻，宽广高大谓之床。此时的席子依旧被广泛使用，不仅有芦苇、草、竹、藤等编制的凉席，也有用皮毛等编制的暖席，华贵者甚至用象牙制成。在西汉时，榻仅是坐具而不是卧具。到了东汉，坐床者不可胜当数。这里的床并不是现代意义上的床，而是胡床，由西域传入中原，也是佛教东晋的产物。胡床就是马扎，便于折叠携带。有了它，从此中国人就由蹲踞、齐踞、跪坐、盘坐等席地而坐的这种矮坐方式，开始进入垂足坐时代，同时保留了席地而坐的生活习惯。到了唐代，席地而坐到垂足而坐，坐姿的改变首先带动高足坐具的发展，出现了椅凳、墩等高足坐具。高足坐具的发展，同时促进了其他高足家具，如桌案橱等出现并与之配套。由此，高足家具的种类和形制也开始丰富起来。此时的榻作为坐具的功能被逐渐削弱，榻逐步升高向卧具靠拢。高足家具的发展在唐代绘画中得到了充分的反映。唐张轩的捣练图中，一人坐在地单上理线，一人坐于凳上缝纫，形成了席地而坐和垂足而坐两者组合的场景。在唐宫的图中，描绘了后宫嫔妃多人围坐于一张巨型的方桌四周，或品茗，或在行酒令。进入五代后，家具的种类愈加丰富多样，这在中国十大传世名画之一《五代顾闳》中韩熙载夜宴图中得到了完美体现。此图以连环长卷的方式描摹了南唐权臣韩熙载家宴行乐的全过程。图中出现了绣墩、椅、榻等高足家具，表明此时高足家具已经占据主导地位。其中的蹬挂椅上附椅披，分两种，带踏板的和不带踏板的。可见此时中国座椅的基本形制和结构已经确立。到了两宋，中国人垂足而坐的起居方式基本确立，这在《清明上图》中得到充分体现。图中大量出现了饭桌、椅凳等高足家具，其中椅子的形制就有三种，分别是蹬挂椅、双人椅和交椅。此外，在宋苏汉臣的庄亮仕女图中出现了四面屏形制的一桌一凳，呈现出简约工整、文雅清秀的艺术风格。这些在大量的宋画中都有体现，在此就不一一列举了。到了元代，马山民族也完全接受了中原垂足而坐的起居方式，元蒙尚武，追求奢华，这些特点反映在家具上，表现为形体粗大厚重，雕饰繁缛华丽，造型豪放华美。元代桌椅多采用楼窝秤和霸王秤的结构，厚重牢靠，在腿足上马蹄足被大量使用。到了明清，由于南洋珍贵木材如花梨、紫檀、鸡翅的引入，以及木工工具技艺的完善，还有文人亲自参与设计，将中国古典家具推向了巅峰。明裘英《竹林贫苦图》描绘文人雅士居于竹亭之中，品茗古玩字画的场景。图中案桌椅墩屏风不仅种类繁多，而且材质各异，
有石桌、竹椅、木桌、漆案之分。这时期设计制作优秀的家具普遍具有造型优美、线条简洁、比例匀称、装饰清雅、实用与审美高度一致的特点，被后人称作明式家具。明式家具委婉含蓄、飘逸空灵，充满了东方神秘的哲学意境，是中国古代家具的高峰。中国传统家具至此已经完全成熟，其中的座具种类也完全确定下来，分为凳、墩、椅、宝座4类。清除家具基本继承了明代风格，但中期以后，随着清朝皇帝，尤其是乾隆本人审美趣味的转移，家具追求奢华之风，形成了以紫檀暗色调为主，镶嵌精美、雕工繁缛、线条僵硬的清式家具。综上所述，中西民族之间的交融彻底改变了中国人的坐姿、坐具和家具文化。一部中国人坐的历史，就是中国坐具乃至整个家具的发展史。这个发展的脉络和递进的层次非常清晰而且合理。但是还有另外一种古文明的坐具，好像一出现就是高峰，似乎远远优越于中华家具文明。那么它是何方神圣呢？我们下节再聊。